对，哥，我看你最好小心点，搞不好最近你男朋友会假装跟你吵架，然后你不知道，我已经跟我男朋友分手。啊？什么？你先回去吧。好，还有没有什么要我帮忙的？已经帮我够多吗？先回去吧。啊，那我走了。哎，对了，你千万别告诉你哥哥说我说的哦，那我就遭殃了啊。好，我不走了。 你到我们家来干什么？我是云行，谁让你进来的？你凭什么管他？他是我的朋友，你凭什么管他？笑话！邱卫龙，我到今天才知道都是你在搞鬼。我们俩一起死了算了！哎，你们两个干嘛呀？苏云，哎，我干什么？我已经想要救人了，你们两个在打架。苏云，你疯了你！ 苏云，现在疯了，云！你不要了，我跟你女的，求你了！哎，被打架，我太……哎呀，被打你，哎呀，苏云，哎，你别打，我跟你说，这个发疯了，你知道我发疯？哎呀，你小心一点，你看清楚怎么回事再说，好吗？哎哎哎，给你毙了！ 是要跟我唱反，你这是何苦？你总认为我要嫁给周建邦是为了要害你，是为了我自己。可是你呢？你又怎么样了？你选择的人又怎么样？抛弃，他甩了你，怎么样了呢？他马上就到了，天，能不能快一点？ 你烦不烦？喂，你们俩在干什么？这喝绿豆汤喝完了啊！
哎，你啊，你今晚回不回工厂啊？要回去啊，要回去。可是你没有下命令，我只好一直坐在这里干着急。好了，目前什么都不要吃，明天早晨大概就可以苏醒过来。好，谢谢大夫。你实在太不够意思了，素云住院我居然一点都不晓得。简爸，我是怕你着急嘛，结果最不高兴的是我妈，她现在开始居然都在怀疑我跟你妹妹的婚事到底是真的还是假的。开玩笑，怎么会是假的呢？你要顾及到我的权利，我是你妹妹的未婚夫，她住院出院我当然应该晓得。简爸，关于这一点我向你道歉好吗？好吧。这件事情就到这里为止，不过有一件事情你可非要依我不可。什么事啊？下个月我就要举行婚礼。这么快啊？这是我妈的意思，他不希望他的儿媳妇再有什么意外。喂，啊，怎么样？好，啊，你把儿媳开出来好了。好，我早就跟你说过，不要管人家的闲事。好，不要你管人家的事，你要我去管。现在好了，害我每天要抽空跑医院。你猜怎么样？他哥哥每天都堵那儿。什么？哦，趁他哥哥上班的时候来，我拜托你好不好？他在上班的时候，我也在上班。我现在来了，我还是上班时间请假来的。哼，你猜怎么着？他还在昏迷状态，根本弄不醒。真行，你怎么跑出来了？慢点。拜托你送我回家，我要回家。不要哭嘛，你先不要哭嘛。小姐，这是昨天你父亲留给你的，我忘记交给你。谢谢你。素云爱你，知你手术顺利，已脱离危险，爸爸心里才略得宽慰。世事难料，命运无常，你经过这一大难，未尝不是塞翁失马之福。我很了解你的心境，哥哥的跋扈是其一，
男友的背信忘义才是你最心痛的地方。自古多情空余恨，可是花落花开即回首，必然依旧是万家灯火。所以好好的养病，好好的养伤，不要再去责怪他们，更不要再折磨自己。简邦是你一个好归宿，愿你好自为之。秋小姐，这是秋香送你的卡片，以后我一定亲自交给你，害得我每天往医院跑。谢谢。好了，那我现在可以回去了。祝你早日康复。谢谢。啊对，还有没有什么事情需要我帮你？没有，你已经帮我很大忙了。说的也是。哎，对，好好的对待秋香，千万不要抛弃他。阿香吗？是阿香他妈。啊，能不能请阿香听电话？阿香不在，有他妈在一样啊。好，那就请阿香他娘转告阿香，说吴应强今天有空，想请他到台北来玩。如果他妈妈再不答应的话，那我跟他的婚事就泡汤了。莫名其妙。这是素仪啊，伯父伯母，哎，好好，来坐下。好，一定是刚出医院，所以气色不太好。这要问建邦了，你这个未来夫婿怎么当的？我一直很注意他。哎，光是注意不行啊，你要用实际行动来表现才对啊。不要像我，一年十二个月只有六个月才注意到你母亲呢。这六个月呀，亲妈也要打个对折呢。那有什么办法？谁叫你一天到晚注意儿子，守在家里伺候他呢？嗯，说的也是。等我们建邦跟素云结婚以后，我就不用操这份心了。嗯，那时候我跟你爸爸，我们就环游世界了。哎，老爸，帮我到书房找本书去。啊，哎，走走走。哎，你们聊聊啊。啊，好，走。慈
下，而且散了。树，我希望你会喜欢这个家，喜欢这个家的一切，就像我喜欢你一样。秋香，等你将来结婚的时候，这就算我送你的结婚礼物。我不能拿，这有什么关系？我们不是好朋友吗？这些日子多亏了你陪着我。来，拿着，好好保管，不要搞掉了。好，我会好好保管它。以后恐怕我回来的机会会很少，你要多回来看看我爸爸。你放心，我会常常来看他。我现在心里头突然一下好难过。你不要难过，等过了明天一切都会很好的。我才没想到呢，哼，从头开始啊，这边在忙他，那边在忙他，结果忙来忙去，忙的是一件事情，哼，我见鬼了。哎，我要是早知道他不肯嫁的就是他的话，那我不会早就叫他去告诉他了。哎呦，好了好了，他我都给你搞糊涂了，现在事情已经到这种地步，我们要赶快想办法挽救啊。救什么？怎么救啊？真的不能救啊？喜帖都发了，怎么救啊？那我们就这样眼睁睁看到他被嫁过去啊？昨夜的星辰已坠落，消失在遥远。见花献佛，替我们吴老大为了
娶到你，喝！来来来来来来来，谢谢谢谢，来来来来来来。我高兴极了，总算了了一桩心事。你要好好把握这一段幸福，建邦绝对是你可以依赖的人，知道吧？好吧，你回去吧，我们也该走了。素云，我知道你还在生我的气，不过我相信过不久你就会知道选择建邦是没有错。好了，我们也该走了，妹妹也累了，你进去吧，再见。都没有让你失望吧？你不喜欢闹洞房，我就不准他们来闹洞房。可是他们不放过我，非要我用喝酒来赎。你喝醉了没？没有啊，你不是一直交代过不准我喝酒的吗？那就好，来，你先好好躺着休息一下，我去给你拿个暖和身体。等你完全清醒之后，我再告诉你为什么不让你喝醉的理由，好吗？可是我现在就觉得很舒服了。不行，你现在还不够完全的清醒。来，把鞋给脱了。解解酒啊！哎，我自己来就好啊。喝杯茶，好好的休息一下。谢谢。我去拿毛巾。坐。现在可以说是没有比现在更令我满意的时刻。你说说看，把你不让我喝醉的理由说出来。好，我想要告诉你一件非常不幸的事。你不应该这么积极地想要娶到我，因为我从来没有想要嫁给你过，而且我还跟别人有了孩子。